他不知道他在哪抓了一只蝴蝶。在玩了一起，他想一起玩。猫的视力本来就这么差嘛，我在想，它一般都是用它的胡须来感知它的猎物的。或者是用声音，或者是气味。你看它看不到啊，这么近。就在前面呢，大哥。不在那儿，那个不是，我给挨到。耶，这个瞎子，这都看不见。猫本来就是这么视力差嘛，他以为进去了，一起玩儿，他想。他想一起玩呢，在吃吗？好像没有吃。我吃了，吃了。蝴蝶成了它的一部分了。你在哪抓到了呀？它吃掉了，吃掉了它，厉害。